这些黑黑的小家伙叫海虹啊，也叫伊贝或者青狗贝啊，它不仅肉质肥美啊，价格也非常的便宜。你看后边这一片啊，这些还没有清洗好。每年啊，我们当地的年产量要4亿斤，占全国的70%以上。我们家也有400万斤的年产量。每年这个时候啊就开始上货了。去年啊，由于疫情可把附近愁坏了。后来也是通过平台啊带来了不少的客户。在这里啊，感谢我的平台，感谢我的粉丝们，谢谢你们帮助了我们当地的渔民啊，给我们渔民助农。给你们看一下清洗的流程啊。经过这上面啊，这边有海水正在冲洗，这边冲洗出来的这非常干净的啊，基本上这些泥都冲洗掉了啊，就这样的。咱们发的海虹啊，都是当天现捕现发，鲜活发货。如果你们喜欢既便宜又好吃的海虹啊，点开下方的小黄车，来上一单尝一尝吧。老大、老二和老三，这冬天啊太冷了，这哥仨紧紧的抱在一起啊，他们叫做海虹。这是个什么玩意儿？好奇怪的东西哟，是个海螺壳。这是汉字吗？收小水坑里发现一条小黑头鱼，来吧，带你回家。太活泼了吧！跟我回家。就看它的头露在外面，这应该不是个海葵啊，拿起来看看吧。这应该是个海蜡，晚上发绿光。这礁石底下又藏着一只蟹老板，正在打洞。哇，还不小呢啊！赤甲红一只。这里又发现一只海螺，还在卧沙呢。哎呦嘿，个头不是很大啊，也带走吧。哎，这个小颜色漂亮啊，可惜有点小啊，还行颜色，放了吧，走吧。这只蓝环章鱼啊，可不敢用手碰它啊，挺漂亮的，但是啊，它是有剧毒的。